这是要来说明，就是说，假设你到西站看到一些照片很漂亮，你想要做出类似跟他们一样的图案，该怎么做呢？首先要看的就是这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要知道它的档案类型是什么类型，是 LoRa 的类型，所以等一下我们下载以后放的资料夹的位置就要放在 LoRa， 所以我们现在先按着让它下载。那另外一个呢，这边就会讲到说它使用的底层模型是什么？底层模型这是 SD 1.5。接下来要来介绍 LoRa 的另外一种使用方法，就是用 tag 标签。以下将说明怎么使用。把这个 LoRa 的那个档案放到其他地方的话，你就可以利用这个标签tag 来做。那之前呢，我们是照那个插件的规定说要放在哪个地方，然后现在呢，你换一个地方以后，你就可以用这个来下。比如说，我希望下的是这一个，你把它按下去，它就可以自动帮你加上这个 tag， 那后面就可以加权重，前后是角括号这样。那这个好处在哪里？这个好处就是 copy 别人的这一个 copy 他的图，因为他们都是用那种这张没有，他们都是用标签式的那种写法来做 tag 的写法来做，所以这个好处是可以这样子直接复制别人的。那我再说明一下，说放在哪个地方呢？好，其实是在这里的。原来的位置是在 extensions 的这个地方的 models 的 LoRa， 那现在我把它移到哪里去？我把它移到这个最外层的地方，有一个 models， 然后在这里面有一个 LoRa， 把它移到这里来。当你把它移到这里来以后呢，你就可以利用这个来下指令了。这样，当然其他方法就是跟那种原来的方法一样，也可以把它清掉，把它关闭。那同样的，我们可以用这个来做。下在这里可以用标签式的写法，可是下在这里的话，你怎么样用？这里一定要做一件事情，你在 setting 这一边找到这个Additional Networks 这个，在这里把刚刚那个 LoRa 档的位置把它写上去，它就会去自动搜寻。这边提醒大家记得要 Apply Settings， 所以一旦你做了这件事情以后，你就可以先 refresh 一下好，你就可以从这里跳到了，所以变成两个功能都可以用。那我常用的这个原因就是因为我觉得这样很好调。那我们先等这个下载完以后，再继续往下面讲。我已经下载完成了，然后也把它贴到这个地方了，贴到我刚刚讲的那个地方了。Models 跟资料夹里面的 Models 的 LoRa 这样子把它贴上去了。回到这个西站，我们找到一张照片，把资讯给复制上去。我们先看这个，点下去，这里有讯息，有一堆讯息在这边。上次跟各位讲是说我们把这里复制起来，然后一个一个贴上去。有更简便的方法，就是下面这个 copy 的这个部分，把它按下去，它会显示 copy 的。这时候呢，你就回到你的 Stable Diffusion 里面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按滑鼠右键把它贴上。这时候再按这个往下的箭头，把它点下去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把资讯给填到对应的位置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里面的内容是什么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记事本，然后把刚刚的内容把它贴进去。我们看一下，然后其实
因为这是那个模型的，就是那个图片的制作者上传的东西，所以它讯息可能不够。从这里面你可以看到，它里面也没有说到它使用的模型是哪一个，用了哪些插件。然后我从这里也看不到它有使用到这个我们刚刚使用的这个mix 的这一个 LoRa 档，所以我们按下这个，我们还是选择这个好了，就是上次的那个模型档，然后按下产生，看看结果怎么样。基本上其实不好看，也跟它这个完全不一样。这里面给的讯息不够，所以你从这个西站的一些图片呢，你会发现到往往都没有办法得到跟他们一样的图哦，因为它给的讯息不够。然后我们看看有没有其他的，它这张呢，这张没有任何东西。好，往下卷动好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一张好了，点进去也没有。这张呢？这张有了，我们 copy 起来，然后到这里来，先从这里呢按下这个，把它给清除掉，按滑鼠右键把它贴上，然后按这个往下的箭头，然后再按一下产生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 LoRa 档已经有使用的。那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把这个 LoRa 档改成2种方式都可以使用，所以这个就可以直接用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图跟那个它的 demo 的那张图一不一样？基本上差不多。所以这一次还不错，可以得到类似的结果。当然不是每一次都那么好，像背景跟它不一样也没关系。就是虽然 seed 是一样的啦，但是不见得，就是上次也提过，每个人的机器状况不一样，软体硬体不一样，所以往往不能产生完全一样的图。那至少证明一点，这样是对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哦，这里面其实没有提到它用的是哪一个模型。只是因为我猜它应该是用这一个模型啊。接下来我要融合这一个 Qmix SS 跟那个台湾的模型。那其实我已经就是测试了一段时间了，找到一个蛮好的一个权重了，所以我这边就直接贴上去给大家看。首先呢，先把这个下拉的选单打开来。然后我还是用这种滑杆式的，因为这样我刚刚下午在调整的时候发现到这个真的很方便，很好调整。然后我先把参数这些 prompt 都把它贴上去，先把这个清掉，然后贴上我就是后来做的这个 prompt。然后这边呢，还是用这边就换成我们常用的这一个。然后步数呢，就设成28，宽度是640，高度呢我设成1088。CFG scale 我设成9。然后 seed 我就不填了，等一下我们看一下跑出来的结果。这把它 enable。然后第一个 model 我选择就是我们刚刚下载的那一个 model。那这权重呢，我那时候测出来比较好，就是 0.5。第二个呢，我选择的是台湾那一个。这个我把它设成 0.2。
后差不多都这样子，然后按下产生。模型选这个，不要选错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结果。再来一次。各位可以自己试试看，这个模型我也觉得蛮不错的应该是说这个 LoRa 模型我也觉得还不错。然后你们可以利用这个来调整，找到你喜欢的样式。然后我这边输入我就是下午测出来的。好，我们产生。这边多打了一个3，再按一下产生。不同的模型有不同的处理方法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处理。先要这个，就是它说明里面有讲，如果是 Dreamboost 的那一种模型的话呢，它要放在哪里？它要放在Models 的 Stable Diffusion 里面，就是我们原来放东西的地方啊，放模型的地方。如果是 Texture Inversion 的模型呢，就要放在 Embedding 的地方。那我们先到 C 站来看看这两个，往上卷动。我们先选这个吧，回到首页。那这个放的位置就是刚刚跟大家讲的位置。我们先来看这一个好了，这个我要的是这一个。先看一下底层模型是 SD1.5 这个。好，那我选一下这里，把这个复制起来。然后贴到我们这里，把它先清掉，然后把它按滑鼠右键把它贴上，然后按这个往下的箭头。好，但是我们忘了一件事情了，忘了把它下载下来了，所以先按下载。PT 档要放在 Embedding 的那个资料夹，下载完成了，然后把它贴到这一个 Embedding 底下，这边回到跟目录。找到这一个，然后滑鼠右键把它贴上。好，原来我已经有了，就把它贴上去吧。接下来我们就要使用它，使用的方式是怎么使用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就刚刚我们抓下来的。在这个地方，它还是用那个 take 的方式来做，跟刚刚那个 LoRa 模型不一样。LoRa 模型是用角括号，然后这个是用那个小括号，是不一样的。这是两个不一样的地方。然后它的模型是哪一个呢？看一下，没写。没写不管它，我们先按下去。
我们放大来看，大概这样算出来的图还蛮好看的。所以刚刚就是在说明这个 textual inversion 的那一种用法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，还有这一个跟这一个的用法，它都有说要把它放在哪一个资料夹下面，怎么去使用它。这个 HyperNetWorks 也是一样哦，它放在 Models 的 HyperNetWorks 底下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里。Models 下面有一个 HyperNetWorks 这个，所以如果你有下载到那个模型的话，你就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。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，主要就是在讲 LoRa 的2种使用方式，还有就是怎么样从 C 站去 copy 那些你想要很喜欢的图的一些参数到我们的 Stable Diffusion 里面。那另外一个就是介绍不同的这些训练模型要放在不同的资料夹里面，然后使用方法该怎么做，那个网站里面都有写到。谢谢大家。